Hello，大家好，我是一只野佑啊。本期视频内容呢，给大家带来一个新的项目啊。这个项目呢，最近几天我也是一直在用啊，在玩，感觉的话还是体验感还可以哦。项目的名称的话叫 Sidekick 啊，然后它主打的呢是这个 Lo-Fi，就是直播加上 Web3啊，直播的内容呢基本上都是 Web3相关的这种。那我们还是先看一下这个项目啊。项目是由这个币安实验室还有 Husky 啊这个6家这个机构领投的。然后现在回合呢还是属于这个第一阶段啊，然后也没有公开这个融资的金额，但是我觉得应该不会低于1000万美元吧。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项目的一个讲解。它这个 Sidekick 这个平台呢，就是相当于你可以理解为就是一个直播平台，然后里面直播的内容呢都是跟这个Web3的内容是相关的。然后我先给大家介绍整体的一个项目，然后再给大家看一下它的一个官网的界面。我们先给大家讲一下这个项目的优势啊。首先呢，第一点呢，它是知名机构投资啊，属于是币安领投的。Husky 的话就是在香港的话，它是符合香港合规的啊3个交易所中的其中一个。然后这个项目呢还是属于比较早期，就是它现在呢还没有发这个 token，然后现在还在就是做用户，然后获得积分、获得活跃积分啊这些未来的这个空投奖励上面。热度呢，它的热度的话也是很高的啊。热度的话，我们刚才在这个里面可以看到，这它的一个热度，可以看30天的这些啊，这个热度的话还是比较 OK 的，包括这个影响力指数，它的一个粉丝关注量。那我们还是回到这里啊。这个项目我觉得最大的优点呢，就是用户粘性比较强啊。一旦说这个用户在这个里面，他真的去成长了，或者说获得了收益了，那他就会更习惯在上面，就跟大家平时喜欢看直播啊，喜欢跟主播一起互动这些是一样的道理。那他直播的都有哪些内容呢？简单的话就分为4类，第一个就是空投类。那空投类呢，包含了基础教学，就是很多小白，假如说Web2的一些用户，他可能不了解啊什么是空投，以及这个怎么用钱包啊，怎么去撸空投啊，怎么去交互啊等等这些操作都不会的。那他这里是有一个基础的教学的一些主播，还有实战的一个演示，就是他一边操作，你可以一边看着他的直播，跟着他一起操作。还有策略的讲解，因为很多空投呢是需要你上更多的号，然后达到不同的一个策略。策略呢就包含，比如说你需要快速的完成哪些任务，然后它有一些任务要求，你是怎么能做到简单的去完成它这个任务等等啊一些细节的东西。第二个就是交易类啊，交易类的话包括Momo Coin，然后现货啊、合约啊等等这些。Momo Coin 呢，简单来说就是扫链，带大家去打狗啊。但是这些呢，只要涉及到交易呢，都是有风险的，所以大家呢，在看自己喜欢的主播的时候呢，也要把控好这个风险啊。然后我自己最近呢，也是在上面玩了有几天了啊，做这个开播。然后我现在主做呢是属于量化合约，自己搞了个软件啊，自己搞了个软件，接了一些这个K 线的数据啊等等这些进行分析。那我们看别的这些这个比较知名的一些大主播等等这些，他们做一些分析的话，也会进行什么 K 线呐、包括趋势啊等等这些。在你不了解的情况下，你可以先跟着去学。OK，我们第3个的话就是 GameFi 区，GameFi 区的话很简单，就是 Web3的游戏炼油啊。炼油的话，它的项目包括前期的投研，哪一些项目值得去参与，值得去玩，值得去购买 NFT 啊等等这些，还有获得空投，然后包括游戏出来以后，它都有游戏的一个经济模型啊等等这些，哪一些适合跟着去操作啊，然后包括
像一些大型的游戏，有一些通关啊、打怪等等这些，可能单人过不去，那需要这个组队打团，又没有熟悉的朋友的话，那大家在直播间呢就可能遇到会很多这种跟主播带着一起去组队打团啊，比较容易通关等。再就是策略规划，因为 Web3的游戏呢都是可以打金的啊，就是可以打 token 来兑换这个悠啊等等这些的。那这个策略规划就很重要，因为你每天的时间是有限的。假如说包括每天这个什么闯关次数啊等等，或者说你这个打怪的这个时长啊等等，这些都是有限制的。所以这个有了这些专业类的老师去给你分析的话，你可能操作起来就更方便啊，甚至说你这不用特别的带脑啊，带手就 OK 了。包括 NFT 的一个价值分析，因为不是所有的游戏都适合你去拥有 NFT 来参与的然后第4个区的话比较简单啊，就是传统的，包括这个唱歌跳舞啊、聊天啊，或者说你打传统的一些游戏啊，都是 OK 的啊。像我平时我每天做完交易以后的话，偶尔的时候我就会打一打金铲铲。然后大家有这个来看我直播的在线的，可以直接在直播间说，我们可以一起组队玩啊，这些都没问题的啊。OK，那给大家先看一下这个平台的内容。我们先进到它这个页面里面啊，这个是这个我的一个界面啊，这是我的一个直播间界面啊，包括聊天框啊、这个礼物啊这些，然后它都有啊。然后我们再回到这个主页里面，回到主页里面，我先把声音给关一下啊。在这里面呢，大家就可以看到啊，它这个进来首页里面呢，它会默认给你推一些直播间，那这个大家可以自己去筛选，选择自己想要去了解的内容，然后看的内容等等这些啊，大家就可以自己去里面来做这个呢就是我的这个一直也有，然后包括其他的也有很多比较出名的一些博主也是在上面有进行直播的啊。然后在这里呢，要跟大家讲一下啊，所有的这些，无论你是做交易、炼油还是空投，都会有一定的一个成本和风险在里，因为 Web3呢本身就是风险与机遇并存的，所以大家在参与的时候呢，一定要注意好自己的一个风险把控啊，不要进到一个直播间，因为有很多的话，你像传统的直播间很多都有剧本。那这种的话，你也不排除有，不要觉得看别人赚了很多很多啊，就容易跟着去上头啊。你要知道，在你自己成长之前，你所有看到的不一定是真的啊。你可以在直播间去学技术啊，学方法，然后再自己拿小部分的机会去尝试。确定一定行的情况下，自己掌握了这门技术以后的话，然后再去打，不要盲目的跟着去打，大家一定要把控好这个风险啊。给大家主要介绍这个项目呢，是你看这里面它还有一些类似于积分，这个我暂时还没获得，因为我刚操作了几天。这个积分呢，后期的话是可以兑换成这个空投的，然后包括呢它也上了这个开头也上了开头这个平台在里面去嘴撸呢，也是可以获得这个YAP 积分的。然后这个积分呢，后面也是可以兑换成它的一个平台的空投代币啊。我个人觉得呢，这个平台的粘性好，就是好在如果高质量的主播能带着他的这个这个粉丝用户一起的话获得收益，然后这样的话，他的用户呢就会一直在上面在直播间去跟这个主播一直去互动等等这些然后大家有兴趣说来到这里面去直播的，也可以去跟这个官方去申请，都是可以的好，那本期视频内容呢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那我们下期再见，拜拜。